一个 li， 一个 class 是一个title 啊，重点是在这个地方，超连接到哪里呢？到因为这个动态里面只有两页，一个是 home， 一个是 show， 所以呢，我要能够跳到那个 show， 把什么呢？把那个地图给 show 出来，啊、哦，所以这里的话呢，哈，我们根据的就是说呢，里面的那个 region title 就是它的名称，哈、哦，那另外包含这些资料哈、哦，最后比较重要的应该是在这边有一个增加了一个就是 data 的一个，这边有增加了一个啊。哦有一个 span 哈，一样，这边有一个 span 哈，然后加上一个这个有没有一个 counter， 这个应该各位前面有用过吧哈，这应该不陌生。就加上这一串之后的话，可以做超连接。那连接之后的话呢哈，把它用 append 的方式哦，加入到我们的 list view 啊，不跟这样，这是 output。那这个 output 实际上哦，这个 output 指的是第一个哈，特别重要，这个是指的是第一个，是上面这一个。是这一个哈、哦，那点击进去之后的话，进来的第二个 list view 啊是 list view 2，那这个 list view 2里面的话，我们放的哈、哦，特别注意就是在下面这个，这个是 list view 2，也是一个作为一个超连接，就这一串哈、哦，这一串里面，那比较重要的就是说这边会多一个什么呢 ？data 这个 address， 那去取得就是我们的 PAO 的那个。address 之后的话，那最后可以怎么样？用那个超连接的方式去找到一个方法叫 search for。search for 里面呢，一样去找到这个，这边会放进一个地址。那我将来哈在手机上，当然我们这个版本里面哈在追问里面没办法看出来。如果你在手机里面看的话，它会把这个地址传递过来，并且怎么样呢？利用 window 点 open， 它会去找一下手机里面预设的那个浏览器是哪一个。并且传递什么呢？传递一个网址，好，所以将来各位也可以利用这种方式，这个方式非常的简单，但是却非常实用。以后你只要有个地址，你这个地址要传递给他，他就会自动怎么样，帮你去找到，并且秀在浏览器上面的地图上面。那这个方式的话是完全不用认证哦。如果你用别的工具来开发的话，都要做一个认证的动作，但这个方法哦，几乎不要做任何的认证。不过缺点就是说哈，它会另外开启浏览器出来哦，感觉当然比较没有那么直接，但是也是方法之一哈。所以这个部分的话，我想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动态的程式部分的画面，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